朋友们，大家好！车子开得久了，车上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异响。今天呢，就手把手教大家自己动手解决车上的几种常见异响，非常简单啊，朋友们，咱们不花什么钱，自己就可以动手解决。第一种常见的异响呢，就是咱们开车途中能听见这个后备箱的位置啊，有这种嘎吱嘎吱或者是嘎噔嘎噔的响声，尤其是这种 SUV 或者是两厢车，那一般呢都是我们的后备箱锁块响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基本上都是这个锁块啊，因为时间久，它出现了磨损，跟下面这个锁柱啊，它上面这个可能接触的不太严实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上面都已经有明显的这种磨损的痕迹啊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不需要更换啊，这个非常简单，就是找一点这种黄油啊，然后呢，把这个黄油啊往这个锁柱上稍微的涂上一点啊，一点点就可以，朋友们。然后咱们直接啊把这个后备箱合上，然后这样多开关几次，然后再把这个后备箱打开，再往上面涂抹一点黄油，稍微涂一点就可以啊，多了也没什么用处。再盖上后备箱，开关几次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啊，基本上2次就能解决这个后备箱异响的问题，所以这个锁块呢是不需要换的。第二种响声啊，就是咱们开车门的时候能听到这个车门有嘎吱嘎吱的响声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地方，朋友们，这个就是一个车门的限位器，它是用来限制这个车门开启的一个位置。那这个东西呢，时间久它会出现磨损，大家可以看啊，上面有明显的磨损的痕迹。咱们首先呢，找一块这样的抹布啊，直接把这个限位器给擦干净，啊，把上面这个磨损的粉末给擦掉。然后呢，同样还是用这个黄油啊，在这个限位器上涂抹一下。这个也不需要太多啊，多了它一关门的话，这个多余的黄油就会被挤掉。把下面的也涂一下。好，我们这样反复的开关车门就可以。啊，这个方法是非常好用的，基本上很多车可以说5万公里之后啊，有的10万公里之后就会出现这种问题。经常的这样涂抹黄油呢，对这个限位器来讲还可以增加它的一个寿命，所以这个方法也是非常好用的。第3种响声呢，就是咱们正常行车的时候啊，在这个行驶当中能听到车辆前方有共振的声音，或者是金属敲击的声音，比如哒哒哒这种响声。那咱们很多情况下都是这个问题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啊？就是这个机盖，它和这个车身呢连接的不太紧密，所以它会发出这个金属敲击的声音，就是这个机盖共振。我教大家怎么来处理。我们先把机盖给打开，打开机盖呢，咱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机盖上同样也是有锁块的，上面呢也有锁住，而且这个呢也已经出现明显的磨损。但是这个机盖锁块是不可以调节的啊，咱们呢直接找到这个地方，有一个这样的橡胶块，它就是调节机盖的高低啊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橡胶块直接顶到机盖的这个位置。橡胶块上面呢是有螺纹状的，咱们这样逆时针的拧上2圈，右边同样也是啊。好，调整一样的高度，这个时候直接把机盖盖上就行。好，我们再看这个机盖啊，现在晃动的话没有一点间隙，它就不会再产生异响，非常简单啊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今天教大家这几种方法，咱们不管车子响不响，其实都可以每隔1万公里左右去维护一下，特别是像后备箱锁住，还有这个车门的限位器，适当的涂抹一点黄油或者润滑脂，可以延长这个使用寿命。像咱们车子上很多这种小的异响，只要咱们细心一点，都可以自己动手解决，没必要一有异响就往修理厂跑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用车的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评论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